斯里兰卡新总统威克瑞米辛赫任命新的内阁官员，但他在21号宣誓就职，上任后的第一件事不是宣布如何改善崩盘的国家经济，而是打压抗议群众。警方出动大批警力进入总统府附近，视为民众的扎营地点，强行驱离民众，拆除帐篷，架设路障，并且逮捕抗议人士。军队目前已经封锁所有通往总统府的道路。美国驻斯里兰卡大使馆以及英国和加拿大已经对斯里兰卡军队的驱离行动表示关切。斯里兰卡人民认为前总理威克瑞米辛赫是落跑前总统的盟友，在两人的执政下国家经济陷入危机。印度时报的社论指出，威克瑞米辛赫是由国会选出，并未获得人民充分授权担任总统，而且他代表的是旧势力，因此他必须尽快筹组新政府，以及敲定国际货币基金 IMF 的援助计划，努力解决国内面临的粮食、燃料和医疗物品短缺问题，才能赢回民心。欢迎收看林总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